退休般的生活。这次我来广东到了一座岛啊。你们看这里的环境和风景，那是相当的哇塞啊！最关键的是，岛上还有一栋非常适合长期居住的三合院。更刺激的是啊，岛主说在这里见到了不下于100条的巨物，到底有多大？我先去给大家试试水。现在先跟岛主商量一下这个租岛的费用，等我们成功拿下以后，就在这里大干一场。搞不到大的，我就不走了啊！走。与岛主交手380个回合后，终于以我的人格魅力征服了岛主，成功租下岛上的房子，合同就成功拿下了。现在我们就赶紧上岛去找个地方，把钓位先给它确定下来。我都已经有点迫不及待了啊！这次选的这个钓位啊，只能用2个字来形容，那简直是相当的哇塞啊！不管是从主河道到这个内湖来休息的鱼，还是从内湖休息好了要去主河道的这个鱼啊，我这里是它的咽喉之地，经过这里必须得来2口啊！因为明天早上要钓，所以说窝子我们就不打多了，给它打上满满的这一桶西北风的新款的老坛甜水玉米。我感觉啊，我这一次在这里面啊，一定可以搞得大的啊！高里头，高里头！兄弟们，上任岛主现在也离开岛了，我带你们去好好参观一下我们的这个岛啊！你们看这个位置啊，堪称完美啊，两边都是大的内湖可以钓鱼，这边还有一个，然后这个地方啊，到时候给它打造成户外露营、搞烧烤的地方。进入庭院以后，两边都有这么大的一个露台，到时候可以在这里吃吃水果呀，品品茶呀。如果说再有个异性朋友一起欣赏一下这个风景的，那就相当的感觉就非常的好啊。现在我们进入居住区，居住区的整体的外立面的风格是这个叙利亚风格啊。然后这边有个庭院，到时候给它打造成个鱼池，我是这么规划的，以我的钓技，到时候给它灌满。你们在外面实在钓不到鱼，进来体验我这个黑坑的啊。然后这个就是居住环境啊，目前这个房间我在住。Hello， 小狗，还没有跟这个狗取个名字啊？给你取个什么名字啊？你想叫什么名字啊？这边办公啊，平常在这里学习一下书籍啊，在这里剪视频。这里面是洗手间、马桶、热水器，一具俱全。这里一共啊有4、5个房间，这里面还有2个。然后这边呢是招待大厅，这里是喝茶的，这边是吃饭的。这里还有麻将机，你敢信？到时候找几个异性朋友，我们在这里钓完鱼了以后，一起切磋一下麻技啊。再给你们看一下厨房，这个厨房也是非常大啊，来4、5个人同时操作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我们岛的这个基础情况就跟大家汇报完毕了。如果说你们有什么好的想法和建议，发在评论区里面，我们一起来讨论，一起把这个岛做大做强，再创飞房。现在先去把它简单收拾一下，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，立马开搞了啊！爸，这下午茶安排的还可以的，伙食可以。今晚上7点么子呢？吃鱼沙，这么好的资源，但是希望我们2个人今天可以钓一盘鱼出来啊！好了，那我们2个可以比试比试了。好，走。老爷子已经选好位置开始做钓了啊！我们也赶紧在这个湾子里面开一个5米式的短竿啊！等一下钓不赢老爷子那就很尴尬了。哎，你别说，这个大可新出的钓台还挺稳当的嘞。今天鱼竿用的是一只鱼之源5米式的小蜻蜓，主线我们用的是3号浮漂刺线2克，子线是用的这种大力马。等一下遇到再大的鱼我也不怕。饵料也是准备了2份啊，这个是用鸭饲料泡的，然后这个是开的新饵。那我们轻舟已过万重山，抛下神圣的第一竿高里头。今天这个水啊比较浑浊，看一下能不能混水摸鱼啊。浮漂一到位了就抽它，先给它抽2根窝子先消。你们还不晓得，还以为是鱼的。此时这个巨物博主还以为挂底了。哎呀，真的是鱼啊！哇！哎呀，真的是鱼啊！哇！这是第一条就是个大东西啊！哎呀是，哎老于，捉鱼了！哎呀，不知道啊！
饭子不小啊！哎，别把我窝子搅了。毛的，我说怎么这么大力气啊？黑鱼啊！你别说我这个5米4的小蜻蜓，哎，搞这条黑鱼都一点问题都没有啊！哎呀，你们看，毛的，我还以为挂底了。老爷子在那边钓不到鱼，他又跑到这边来。老于，你看，这个可不可以啊？这可以啊，这是不是钓具啊？老爷子听不到啊，我们跑过去了。哎呀，老于，你怎么又跑到这边来了？啊，在那边钓不到鱼啊？钓得到啊？钓得到，你跑过来干什么？正舒服点。你看这是啥？这么大一个？这是不是钓具啊？啊，是钓具。是钓具吗？哎呀，那我继续去钓去了啊！你好好努力啊！啊，兄弟们，你们不管我怎么把它搞起来的啊，就问这个资源，你们羡慕羡慕？来，继续搞里头。如果说这里面有这个鱼的话，到时候学习一下路亚，说不定搞得更多啊。喂，不钓了，把烟放这个。那我们不钓了，你那里没口啊？没得口。好，这么长时间也没有看到其他鱼的痕迹，应该窝子里面来这个黑鱼了，那我们就不钓了，上去做饭去了啊！来吧，吃饭了。这条鱼从钓起来到现在还不超过2个小时，新鲜的很。这个是内蒙古的这个黄标牛排。哦，怎么这晚餐你不满意啊？满意。满意。要不要多？还可以。他上了年纪，牙齿没好用了，我们尝一下这个黄豆牛排。就是这个味。这个汤啊，是用那个牛排泡过了以后，再煮点海带，这个汤也相当的鲜。来，看一下这汤的味道怎么样？淡不淡呢？味道可以。还可以哦。想吃吗？啊，想不想吃？想不想吃？你说话。嘿，干什么抢啊？快夹起小拇哥，碗口干啊！还要？在这夹。